继续回来大中华新闻，我是林小文。2020年六港风吹节将要在11月7日登场了。今年特别整合着在地特色甲文化，设计一个5米长的西头风吹，甲台湾传统的北角风吹，也阁有毛蟹、海鞍这类特殊造型的风吹。另外，也阁邀请某某家族的哥哥姐姐来表演，要让大人囡仔拢耍来欢喜。充满乐感庙宇文化甲节庆活动的势头，伫咧天顶展现伊震撼的魅力。咱乐港吼，哎，咱用是一个地方的这文化的象征，那融入地方的一个文化，还有宗教，啊，以醒狮吼啊来做一个主题，啊来释放，会当讲吼在地文化能够从底蕴再拉出，哦，会当吼所有的好朋友来到乐港啊参加这风车节，能够享受吼在地的一个文化的一个特色。今年是乐港风吹节，第二届受到疫情的影响，国际团队无多亲自参与。不过乐港电工所也是安排真侪地景风吹，以及集合台湾北中南各地30个风吹达人，带来大型的两体风吹、特技风吹甲单线造型的风吹。吴振杰纳入伫咱鹿港四季王的一个活动，按这个整个吹哦，诶，上午10点到下晡5点，爱当讲哦啊。这次我们融入地方的特色跟文化，哎，当讲往届赛头哈为一个主题，那这次由我们亚洲国际风筝协会来协办这次的一个活动，哎，当讲邀请了转线南北中30几位一个风筝达人来到我们鹿港渔场来一个示范，鹿港哎当讲是早期伫咱即个中秋过后，就是即东北季哦。起来的时候，伫咱鹿港的阳埕，也就开始咧放风筝，也当讲哦，唤起了很多咱许多的长辈的回忆，当来欢迎咱来收鹿港在地收为乡亲，以及咱转线收为好朋友，大家一起来鹿港体验风筝节。鹿港四季风年度活动风吹节趣味热烈，希望伫你11月1日当天吸引亲子共游，享受风吹乐趣。台中华新闻林桂英鹿港采访报道。